题啊，首先的话呢，它题目部分呢，总共有几个地方要了解呢？来，题目。这一题啊，其实题目不难，但就是复杂。为什么？因为这边的话呢，总共有几个地方要特别注意。画面上面呢，它这个 J radio 哈，就是 swing 的那个 radio button，就是那个和弦方块跟那个 label 的话，也自己帮你加进哈。那另外的话，J test area 哈，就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哈，这个文字区域哈。接下来呢，当那个使用者在表单下方啊，点歌手的时候，就会切换不一样。歌手的这个上方的这个地方会跟着改，然后呢，曲目的部分也会跟着改变哦。那使用这个使用者不同的讯息，就会在这边有不一样的结果产生哦。那看到的结果就类似像这样，比如说我今天呢，选了王光良，那这边上面就会出现王光良的歌。那这三个呢，也可以点选，并且呢，可以把这个评价啦，他的这首歌的相关讯息秀在这一边哦。好，那这个如果点了周杰伦的话，就有不一样的这个讯息那可以，那还有张志成这几个歌手呢，其实因为这题目像 Java 设计的时候呢，这题目大概民国93，大概6年前吧，所以这个题目设计的作者这个也蛮有远见的，看好那个周杰伦所以6年前就知道周杰伦会很红哦。那这边的话呢，该怎么来看呢？首先，题目这个程式部分呢，几个地方呢，我们要去处理的哈。第一个呢，开启这个题目之后的话，那这有点像填空题啊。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在这边去修改的部分，就是这个 not 部是什么呢？其实你们可以比对一下，这个 not 的话，实际上呢，它就是一个什么，在这里。J test area 就是这地方的话，它就是一个什么文字区域，在文字区域里面要秀什么样的东西，秀什么样的东西。那这边的话呢，我们新增一个，就是在那个上方我们在那个这个 J panel J frame 上面产生一个文字区域。那里面的话呢，必须要设定一些所谓的属性，这些属性的话包含就是。所谓的自动可以让我们自动换行，那怎么样自动换行哦？其实如果在那个在那个 Eclipse 里面会自动跳出来。那换行其实就是 set line 这地方的话呢，你注意记得有一个属性叫 set 什么呢？set line，然后呢可以 warp 这可以换行。那后面呢加一个什么 true，它的。这边有个参数，就是要怎么样呢？设定为 true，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设定自动换行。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还要设定什么呢？这边还要设定这个加入这个文字接下来我们要把第一次就是预设值就是光良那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要找到的是点 set 里面的话呢，要把它加一些文字进去。set 怎么呢？test，所以这边的话选择 test，那里面的文字我们就要加入王光良里面的讯息。那王光良的讯息在哪里呢？这边有一个阵列这个阵列里面就是叫 song info，那里面的话呢有二维阵列。那这边你们可以看一下，第一维阵列的话呢，它其实是一个这样的结构啦，这样看有点乱乱的。我们可以把它稍微再重新再假设，我现在重新再排一下好了。这个 Enter，然后再到这边，哇，这个是第一个是第一个作者的，那到这边 Delete，这个是第二个作者的，那这个是第三歌手的第三个歌手。也就是说，它这个结构是二维阵列。那第一维阵列的话，就是在这里，那零哈、哦，那里面的话呢，我们要秀出什么呢？第一首歌就是《伤心地铁》，所以表这个地方的话呢，要输入什么呢？就里面的讯息这个 T 的话就是要输入的是那个阵列，就是那个阵列的话是什么呢？Song info 所以这边的话就输入 song 然后 info，那这里的话呢就是
刮胡刮，这个中刮胡中刮，我们要的是第一首歌，所以第一个歌手的第一首歌，所以这边的话呢，都输入00就可以了。00的话呢，那这样的第一首歌就预设词啊。接下来呢，再把那个这个区域哈，文字区域呢改成不能够编辑的话呢，那有一个属性叫什么呢？Set 哪一个呢？编辑嘛哈，able 嘛，对不对？able 啊，那这边的话呢，able 里面的话呢，就要给它什么呢？一个属性叫 force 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呢，哈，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编辑的属性呢改成不可编辑。那第一个部分就完成，哈，第一个部分就完成，就是呢去设定一些这个编辑啊，一些这个外观的一些属性。接下来的话往下看，哈，我们要再修改，就是要加入什么呢？加入 button，这边有一个。加入之后的话，这边有个叫 Add Radio Button，也就是说我们到时候要加那些 button 哈。那针对不一样的歌手哈，比如说第一个歌手，那 button 的部分的话呢，我们就在这边，在 panel 好这边，它到时候给我们一个也是填空题哈，里面呢就是 add，所以这边第一个 add 什么呢？button，好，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就是输入这个add button，那这边。button 里面呢，就要加入啊，这个 button 到底哪一个 button 啊？所以这边里面我们有宣告一个 temp，那根据 temp 呢，哈，也是总共是三个项目，就是说到时候点了哪一个，比如说我王光良就要针对王光良去产生三个 radio button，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可以根据 temp 来，这边的话呢，哈，这边就是输入 temp，用 temp，然后呢后面加上什么？第一个按钮零。这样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的话一样往下看哦。这底下的话，temp 这边也是一样要加 button，所以呢，我们先把这边复制起来哈，直接复制，然后在这边贴上，贴上了哈，这样结束符号留下来。这边 temp 一，那最后的话这边也是一样哈，temp 叫二，也就是针对不一样的歌手点了之后呢，就会新增三个 button。好，放他的歌名。好，这部分的话呢，是第二个阶段我们要做的。那这边的话，少一 button，后面的话 set button，panel 点 add button，add 啊，这个是应该是 add 才对，加入啊，add，然后这边是 button。哦，这样才对，add button 才对哦。ADD，那这边的话 button，好，add button，这边也是一样，add button，把这三个 button 呢加进去啊，加进去。那这个是第二个部分，我们要注意的，就增加三个，根据不一样的歌手哈。动态去增加三个这个 button 哈，增加 button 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呢，我们就再往下看哦，它有哪些部分还要再去做一些改变。再来就是说呢，用 switch case 来判断三个人所唱的歌。那其实啊，这前面会用到一个，这个是一个 void 的，就是一个复程式。那这个 choice 的主要就是让我们回传回这一个到那个去。去判断说呢，到底这三个歌手哈各唱什么歌？所以这边的话有 case 一、case 二，还有最后一个 default 预设值。那这三个部分的话呢，哈，我们再把它加到那个 panel 里面去哈。那动作只是加一些，比如说几个 radio button，总共有4×3哈，总共12个 button。另外呢，因为我必须要把它做 group，所以会变成需要再加 button group。再放进，也就是说，因为 radio 必须是一个所谓单选的。那单选的话，就是说一个 group 里面呢，只能够单选其中。假设有三个按钮，就只能选其中的一个，不能同时选2个以上。哦，所以必须要有一个 button group 才可以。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加入4个 button group，也就是说三个为一组，三个为一组。哦，那这边还有叫 radio button 的这个 handle。哦，那这边的话，我们也是一样，必须再加入
这个 radio but 这个 button 的 group 哈、哦，总共这边加了 group，这个是 button 的 group，这个是 radio button 的这个 handle 哈、哦。那再来一个文字区域，再加 panel，那 panel 它又有分成外 panel 跟内 panel，实在是有点这个不是很好理解啦。不过你们先了解一下这地方，再加上一个 label，这个 label 的话有两个，一个是 base label。跟 show 哦，comma label 哦，那还有比较重要就是说资料的部分呢，它是放在什么呢？一个 string 的阵列里面。那 string 阵列里面呢，包含就是三个歌手里面后面再加一个它的编号哈，那分别总共有这个一二三四哈，这总共四乘四嘛。哦，所以这边是等于是从零到三，零到三的一个阵列。那再来的话呢，这边有个 song info 就刚刚的部分。接下来的话呢，哦，这边有个 choice 预设值给它一，也就是去选择到底选了哪一个。那预设是光良，所以这边的话 choice 预设值就是一。好，那底下的话呢，哦，这个是标题部分。好，标题部分就艺人音乐平等。好，等等。那再加一个 container 哈。放这一些我们的这一些元件啊，那就把它秀进来。这里的话，我想你们大概看一下。那刚刚我设定的部分呢，主要是在这里，这三行哈。然后另外的话，还有就是，再更改这里，这个一个 panel，两个，三个，好，把画面先还给你们一下。好，那接下来哈，这个地方，choice 的这个方法里面哈，其实比较抽象。我用那个直接用结果来给各位看一下，就是点下去之后，这边到底要做什么哈？这边实际上就是说我如果点的这边，比如说我今天点的哪一个歌手，比如王光良好了，那这边会有三个他的三首歌哈。那这三首歌如果说我今天点的其中一首，我就必须要做什么呢？这边就是第一个，他要做 remove all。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先要必须哈，这已经写好，所以不需要 remove all，就是说把这里面的歌单全部都移除掉，对不对？移除掉之后呢，再用 switch case 来判断现在是选的哪一个。如果说我今天是王光良的话，对不对？那就是传过来，今天一定是王光良，预设值 choice 就是王光良。那王光良的话呢，就会直接到一的位置。一的位置之后的话呢，我就会把这个 character 这里面有放什么呢？放他的歌单，好。然后这边我们来看一下，这上面这里有没有他的歌单在这里？这几个，好。那这几个歌单的话呢，我们就直接把这几个歌单呢放在哪里呢？放在他的这个 panel 里面，他的那个，直接就把他的。根据他这边而来的这一些哈，根据判断三个人哪一个哈，比如说王光良，接下来就把歌单哦，把它放这边有注解啊，并且加入到哪一个 panel。那这边的话，比如王光良的歌单的部分的话呢，总共有这几个一二三，并且啊把这三个放在哪里呢？这边哈，直接就把它因为我点了。这个应该是 choice 的，我把它 remove 掉哦，将里面的歌单哦，这里再重新讲一次哦，这里应该是根据我选，比如说王光良，那我第一个就把这些通通把它 remove 掉，好、哦、，remove 掉之后的话呢，我再根据，比如说今天我选了王光良，那我要怎么样去这边要增加的方式就是说呢，根据我所选的，假如说我今天选的 choice 一。一的话呢，那就是找到它的歌单，总共有三个，放在哪里呢？放在 inner panel 就是这个区域里面，这个 inner panel 里面，好，然后呢，再把这三个音乐呢，通通都加进来，并且做成像这样的一个 group，好，加在那最后呢，break 就是把它跳开，跳离这个 select case，好，那就根据不一样，那比如说我点周杰伦的话呢。他就去把歌单叫进来之后，并且把它秀出来，好，秀出来。那再来的话呢，哈，这个地方我们根据，也就是这个地方 case 呢，就是
利用我里面有一个制定的一个方法哈，叫 add radio button。那 radio button 里面呢，我们就分别加入一的话就王光良哈，然后放的这个 panel 就是 inner panel 哈，那最后 break 跳开哈，然后再来的话二的话呢就是周杰伦，好，再来就张志成。那这边方法都是一样的哈，主要是这3行你们把它加上去，一二三，三行加进去之后的话呢，那再来哈，最后一个部分比较复杂一点，再来就是说呢，最后有一个哈。这边我们处理这个 radio button，也就是 radio button 点下去之后有一个 radio button 的事件。那这边我们建立一个 class 哈，叫 radio button 的 这个 handle，然后呢，它是当成什么呢？inner listener，也就是说呢，它是一个倾听者，倾听什么呢？当这个 radio button 呢被点下去的时候呢，我们要做这些事情，里面包含就是说呢，当哦，有两个部分，一个是上方的部分，两个段落哈，一个是下面。那上面的话呢，是选的内容为艺人的姓名的时候，哈，因为我们有可能有几种状况，我这边我秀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呢，我有可能点上面，也有可能点下面，那我怎么区分呢？哦，比如我点上面的话，假设我今天呢点的是艺人的姓名。这三个有没有是透过上方的这个事件去做处理？如果我今天点的是歌的话呢，那就是有没有点上方的话呢？处理的方式就是下面的部分去做处理。所以呢，我们原则上是分成两个部分来解说哈。第一个的话呢是上方的部分，上方就是这边啊以上。如果呢，当我选的艺人的话，那我要做什么？也就是说，我今天呢会得到一个 item event，就是我点的哪一个部分。然后呢，这边的话用利用 get source 的方法哈，我就取得，如果它是等于 button 00，那这个地方就是点的什么呢？点的王光良。如果我今天点的王光良的话呢，我就做了什么动作呢？第一个，因为我这边呢哈，利用这个是我自己本身哈，点 choice 的，那就等于一，就是我点的王光良，所以是一。再来的话呢，去执行什么？刚刚那个这个 choice 的方法哈，我们刚刚有做的这一些 choice 的方法。那 choice 的方法的话呢，就是在这里 choice 的方法带过来，我们就去分别加入那一些有没有？比如说我点的是，刚刚就是加入那一些这个歌名跟放在那个 inner panel 里面哈。所以第一个点了艺人之后，点艺人呢就会去增加那些歌名哈。那再来的话 choice 之后。最后的话呢，就加入什么呢？Set phone，因为呢，加入歌名之后呢，还要再加入什么呢？这个歌的一些讯息，好，所以我今天在执行，看一下这边，啊，这个，比如说我今天点的是艺人，点的王光良，他第一个动作是先加入什么呢？加入这些东西，有没有？就是点的他，对不对？假如说是一这个，好，如果是他。第一个动作的话呢，表示这个 choice 哦，直接就把它改成一，表示这边储存的一个一。接下来 choice 就是哦，我就在这边加入这些东西，所以这个 choice 做的就是加入这三个 button 有没有？然后并且加入这上面的名称，好，放的位置就是 inner panel 的位置。好，那这个地方有个 not 点 set test 的话呢，哈，就是在加入什么呢？根据这个 radio button 的位置，然后秀什么呢？秀这些讯息在这里。好，所以上半部做的部分就是这样子。那当然有可能有三个歌手，所以呢我会有三种判断的状况。所以呢三种判断的方式的话呢，我分别哈，在这个后面呢再加上什么 else if。如果说我今天呢点的是什么呢？button 就是说第二个按钮，那第二个按钮就是01。就是周杰伦，好，那这个 choice 的话呢，就把它改成二，那以此类推，choice 把它改成三，那这个是张志成的哈，那秀的讯息也不一样，这个是针对什么呢？针对我点的是这个艺名的名称的时候，哦，就是我点的是下方的这个部分哈，点下面的部分。那如果说我今天不是点下面呢，我点的是上面的部分呢？那做的方式当然就是要变更这边里面的内容就好了。
有没有就比较单纯一点？那我要怎么去当 listener 哈，得到就是我更改了这边的讯息之后，我怎么去变更这里面的讯息？那就比较单纯一点，有没有？你们可以看一下这边哈。当我点的是按钮是10的时候呢，哈，10的时候就是说上面的那个第一个按钮，就是第一首歌的时候呢，就是10；第二首歌的话就是11；第三首歌就10112哈。那我就只要做一个更单纯的事，就是把什么呢？Not 点 set test 有没有？把那个歌曲的讯息带过来就好了。好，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就直接把这边讯息带过来哈。那特别注意就是说呢，这边有几个比较特殊，就是说我今天零的话呢，就是什么呢？这首歌的讯息是光良，有没有？只要开头是一的话呢，就是光良的第一首歌，光良的第二首歌，光良的第三首歌。好，那 button 的部分的话呢，哈，当然一的话呢，就是都是光良。好，那二的话呢，就是都是周杰伦的，二的话都周杰伦。那讯息当然也是一对一。好，那再来的话，张志成的话是 button 部分呢是三开头的这一组，然后呢讯息的话就是二开头，所以最后就结束。好，处理完毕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根据不一样的点的位置哈，就会有不一样的结果出来。好，所以其实这一题最难的地方应该是在这里，有没有？这个地方啊，其实哈，很多同学光看看这些讯息啊，就看到头晕脑胀了，因为呢，哈，在这里的话呢，它的事件哈比较不是及时的，不是说像那个VB 那样子，就点哪个地方就会秀哪个城市。那在这里哈，还是必须要透过什么？透过这边来解说才会比较清楚。所以我再把重点提示一下说，我们这个地方的城市哦，分成上面跟下面这边为界嘛。上面的部分呢，就是当我点的是下面这一组这个 group 的时候所做的动作；下面的部分呢，是当我什么呢？点上面这个 group 的时候做的动作。那你会发现呢，上半部呢处理的比较多，因为它必须要把 choice 改成不一样的，有没有？点这个王光良，还要把 choice 改成一，然后再去执行什么呢？增加这个上面的名称和这上面的这个radio button，好，并且还要秀什么？秀这个讯息，所以处理上面的会等于是比较琐碎，好，那处理下面比较简单，但是必须针对不一样的歌手给不一样的 info 就好了，好，所以这边的话呢，底下好，底下的话呢就是针对不一样的，就是这样子。那你比较要知道说哪一个 button。如果是点的哪一个 button，所以还要对应一下 button 一，上面的话是 button 10，哈，1112，然后，所以这个顺序的话，哈，我大概讲一下，这个再把这个，我们用这样的图示来看比较清楚。关于 button 部分，哈，如果我今天点的是光良的话，假设点光良有没有？那点它的话，哈，这个按钮就是多少？10，对不对？啊，一就或者叫一之零好了哈。那这个一之一，一之二。那如果点了它的话呢，这个就变成二之零，哈，二之一，二之二。这个的话就是3之0，3之1，3之2，好，这样就比较清楚一点。所以刚开始光了解这些哈，就已经很头昏了。另外呢，再来就是说加进来的这个歌名《Song in Four》有没有？这个是一个阵列嘛？那阵列的话呢，王光良的第一首歌是什么呢？第一首歌就是还又不一样，他的第一首歌的顺序是。零零嘛，对不对？第二首歌01，第三首歌02。好，
哇，真的是要稍微用一点比对哈，稍微比一下就知道啊。记的方式其实哦，你可以把 button 减一就是双引号的内容了。好，所以这边的话，我想你们试试看哦。主要大概是这样，就是只是这个切换的动作哈，啊，前面就是增加那个 button 哈，把画面呢还给各位一下哈。